记者林美雪台北报道，曾因暗杀蒋中正而流亡日本的史明，一生之行和一，是当代公认的勇者，坚持体制外台湾独立革命运动路线，至今仍努力不懈。史明本名施朝辉，生于台北士林施家，士林官邸还是日本政府的园艺试验所时，是史明石游玩，留下许多童年回忆的地点。因蒋中正将试验所占为己有，辟为官邸，施明曾有数十年时间不愿重新踏入士林官邸一步，直到2004年受元老文化协会邀请才首度重返。今年史明100岁了，元老文化协会将再度邀请史明重返士林官邸，带领民众重新用心看台湾。元老文化协会创会理事长林喜生表示，士林官邸400年来蕴含不少族群问题、阶级问题，在这错综复杂的园区，元老文化协会努力突破重重困难和冲突，策动正房开放和园区整合。可惜的是，我们努力却成为提供中国客免费观光园区，而对在地人和台湾游客产生排挤效应。因此元老文化协会预定于6月2日再度举办史明先生重返八芝兰士林旧名活动，从历史角度、生态环境以及文化层面重新审视这个拥有复杂历史意义及人文生态内涵的地方。期盼未下，活动内容包括园区导览和小型音乐会，每人费用500元，报名电话02-2811-9592。日治时期园艺试验所改士林官邸后，史明阔别大半生不忍回顾，直到十余年前为促进园区开放重生，终于再度重返。林启生提供，日治时期园艺试验所改士林官邸后，史明阔别大半生不忍回顾，直到十余年前为促进园区开放重生，终于再度重返。林启生提供，